是讲 Google App Engine，今天的主题是 How to build a personal portal Google App Engine with Django。因为上一次我已经带大家走一遍 Django 的 tutorial 跟 Google App Engine 的 tutorial， 那这一次就是带大家实做一次，然后因为老师下一节课程有这个一个作业，我有信心科技的一个作业是利用Google App Engine 做一个 personal portal， 那我就是带大家用 Django 做一个实作看看这样子。好，那这是我今天的 outline。第一个是 design your personal portal， 就是我们要先在实作之前，我们先设计一下我们 personal portal 到底有些什么东西，好，然后应该长成什么样子。那再来是 environment setting 的部分。environment setting 主要分为3部分要修改就是 main.py、settings.py 还有 app.yml 这3个档案，我们需要做一些小小的修改，才可以使用 Django 在Google App Engine 上面。那再来就是 implementation 的部分。那在实作部分的话，就是我会大家以 model view 和 template 的这个 NTV 的3个角度来看我们实作流程。好，那最后就是 demo 跟 Q&A 的部分。好，首先是我们来设计一下我们的 personal portal。What elements should a personal portal have？ 就是我们在一个 personal portal 上面应该要有些什么东西。当然，我们可能会需要一些文字来记录一下我们的 resume 就是我们的履历，或是我们一些经历，或是抛一些文章。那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blog system。那这个 blog system 呢，就可能会有2个功能，那就是我需要一个 editor 来编辑我的文章，那还需要一个post archive， 就是把我的编辑好的文章从资料库里面捞出来，然后秀出来这样子。好，那再来呢，我可能会需要我的照片，就是一些 photos。那我可能需要把我的照片上传到 Google App Engine， 然后再把它秀出来。好，那我们需要 resize 它，因为照片可能有大有小，在上传的时候我们可能可以需要把它重新改变一下大小，然后让它在我们的版面上能够 fit 这样子。那再来呢是 videos， 那我们可能会有一些 videos， 像我现在正在录影，那我可能可以上传我的 video 到 YouTube 上面。那这 YouTube 上面的影片呢，我们可以利用 YouTube API， 然后来取得最新的影片，然后把它放到我 personal portal 上面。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嵌入一些 widgets， 像是 Google Calendar widget 或者是 Google Map 到我们的 personal portal 上面。那 widget 很多，大家都可以自由的嵌入这样子。好，首先是 environment setting 的部分。因为我们在 main.py 的地方呢，我们如果想要使用 Django 的话呢，那我们要做几件事。就是首先是我们需要 import OS。那在 OS 点 environment setting 这个地方呢，我们有让它指向这个 settings， 就是 Django， 在开启一个 Django project 的时候呢，会有一个 settings.py 的这个档案。我们要让 Google App Engine 知道呢，我们要使用 Django， 那它的 settings 是在什么地方？然后就是让这个环境变数呢指向这个 settings。那除此之外呢，因为 Django 它有实作 WSGI 的界面，那所以呢，我们只要很轻易的，我们就是 import 它，然后呢，我们在下面使用这个Google App Engine 所内建的这个 user library， 就是把 Django写进去。那因为现在 Google App Engine SDK 的版本已经 support Django 到 1.1， 那其实现在最新的版本是 1.1.1， 那或者有一些开发的版本，像是 1.2 之类的。那如果同学们想要使用更新的版本的话，可以使用 zip import， 那也就是在 Google App Engine document 上面呢，大家可以去找找看，其实不会很难，那就是把 Django library 呢，把它压缩成 zip 档，然后再直
定它的位置，然后上传到 Google App Engine，那这样大家就可以使用比较新的版本的 Django Framework。好，那这边我为了方便起见，我就使用Google App Engine 所提供的 1.1 的版本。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 import Django 点 core 点 handlers 的 WSGI， 那就是利用 WSGI handler 呢，我们可以从 main 这个地方设进入点进来以后呢，我们就可以 run 这个我们 Django 的 application。好，再来是 Django 所 create 出来的 settings 点拍。那在 settings 点拍里面呢，大家可以看到一样，我们 import EOS， 然后呢，在这下面有一个 database setting 的部分。那因为 Django 在的 database mapping， 在那个 Google Engine 上面呢是没办法 work， 所以说在这边我们就让它都留空白。对，所以这个地方就是都让它预设值就留空白就好了。那接下来一些是 localization， 就是一些地区化的设定。那这个就我们可能贴上我们自己这边的一些设定。好，那再来是我们需要建立一个 root path， 也就是我们这个 project 它的 root 是在什么地方。好，然后呢，我们在 template 的 directory 这个里面呢，加上 root path 加 template， 就是我们指定我们 template 的位置。好，然后接下来是 install 点 apps， 那 install 这些都是开启的。那我们因为这里面有些功能，它会使用到 Django 关于 database 的功能，例如说那个admin， 就是 Django 有一个方便的 admin 界面，那个就是需要用到很多的 database 的功能，所以我们就把它都取消掉 ，comment 掉。好，那我们就把剩下的 settings 都让它是 default 就可以了。再来是 app.yml， 这个档案呢是你在使用 Google Engine 开启一个 project 的时候呢，它会创造出的一个档案。那它在里面呢会预设是会有一个下面这个 URL 点 script， 就是你这个网址的 root， 那它会 mapping 到 main 点拍这个档案，也就是我们刚才修改 main 点拍的档案，也就是我们进入点程式的进入点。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还需要加上一个这个 style sheet 的存放地点，也就是我们 CSS 档案放的地方。那它是我们要指定 static directory， 然后让它从这个斜线 style sheet 的 URL 呢 mapping 到 static style sheet 这个 directory 底下。好，这样 Google Engine 的developer 的那个 server 就可以辨认出我们这个 style sheet 是放在什么地方。好，那接下来就是 implementation 的部分。那首先我们看到是 models 的部分。好，那 models 其实很简单，那我们只需要定义3个 class。第一个 class 是blog post， 就是我们文章的部分。好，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有 author、title、body。好，都是 string 或是 text 的 property。好，那 string 跟 text 它差别就是 string 的那个可以支援的字元数比较少 ，text 比较长，但是 text 没办法做这个排序的功能。好，那这个 timestamp 呢，就是我们加上这个存入的时间。好，那后面有一个3就是 auto now at 等于 true， 那就是它会把存入时间就是当下存入时间呢。存到这个 timestamp 里面，好，它会自动加入。好，再来是这个，我们有一个 blog post form， 这个呢是 Django 提供的一个很方便的一个 form 的功能。那我们只需要把它，我们定义好一个这个 class， 然后在 class meta 底下呢，我们定义 model 的 blog post， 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 form 呢。跟这个上面这个 class blog post 呢，做一个关联。好，那这样子它就会以这个最后它在储存资料的时候，就会以 blog post 这个 class 来做这个 model，